乡下人嘛，就是我们以快乐耕田人这个名称开始一直演下去。想想以前七早八早出门打拼，虽然辛苦也快乐。农家长牛郎、耕田歌，配上各家歌曲，快乐耕田人逗趣演出。这一群新竹巨埔社区的客家阿公阿婆，为了表演邀约，紧锣密鼓的排练。我们出来就很快乐啊，对不对？我们70、80岁啊，难得那么老了，再出来演看看，可以玩一玩啦。说是玩，2013年已经玩了20场以上，几乎每个月都被邀请演出。农会辅导成立的老人剧团越演越开心，老人家也渐渐从玩票变认真，从表演中去记录自己经历过的客家农村生活。这背的这个啊，斗笠啊，这都是客家的啊。我们客家民俗的衣服。表演用到的动物道具都是自己用稻草手扎出来的。老人家以为本就该会的手艺，年轻一辈还能做的屈指可数。关于省钱环保的本事，他们更不会输。稻草因为它的负荷太重了，我们在表演的时候都很吃力，所以说改为菜瓜布比较轻，成本差不多500块，工要花了很多，很费时了。也把巨埔客家诗人吴浊流的采茶诗改成歌曲来表演，客家农村找新活力，有越来越多发想。然后在一次次表演中更有向心力，也赚到成就感，互相激发热情，牵手一起到老，也一起青春。啊，这是海陆腔，口用笑面，手握有好心情，保持微笑就会有好心情。口用笑面，手握有好心情。口用笑面，手握有好心情。谢谢宗仪老师。